他们的意思就直接被他们搞坏了嘛，装进去做手术中的。按道理你搞坏了，现场再装一个嘛，是不是？咱那不愿承担嘛，就告诉我们手术成功了嘛。他说要跟我们私了，是不是？私了我们家属这边商量以后，是吧？私了的赔偿额是不是是310万？他们就觉得太高，是吧？觉得太高，是不是？讲你们去走诉讼，我们现在不就是走公开举报诉讼的道路吗？我们现在走的就是他们要求的提供的。对，我说你们的应该赔1000万都弥补不了我的损失，就是说我们说他又没给，是不是？我们有瑕疵，但这个瑕疵不足以他作为我们要求的手段，那肯定不是合理的。这合理要1000万来要求医院，如果鉴定以为我们有责任的话，我们绝对承担责任的话，没有鉴定，他不鉴定，医院提出来可以鉴定，没有问题。我们医院说了，如果鉴定通过法律途径是我们的责任，我们完全可以承担，没有问题。